拍打撞击消波块，形成浪花。东北季风持续发威，台东南回地区唯一的港口大屿港饱受淤沙所苦，在港嘴处形成一道沙滩，堵住船只出海捕鱼作业路线，渔民只能把船安放在内港，无法顺利出海捕鱼，生计也大受影响。一塞的话就完全没办法，有的是掉到西海这样而已啊，他没有吊车再运到那边来，有的没再下来的，就是这样，只能靠海这样而已啊。如果有挖通都是可以了，但是东北季风两三天就没有了，马上被堵住了。日前渔业署到大屿港现勘，承诺挹注经费改善漂沙问题，因此台东县农业处表示，目前正和专家学者研究调查，研拟解决对策。在十二月基本上就会有一个初步调查上面的规划报告的呈现了，明年六月之前我们会进行港口疏浚的一些初步规划上面的方案的选择了，如果有更好的方案或是更好的地方上面的建议的话，我们都会把它纳到我们的后续的提案的计划来。渔船无法出港作业，渔业署虽有休渔奖励金补助方案，但条件是一年至少要出海九十天，或是累积270小时的作业时间，以大屿港淤沙程度难以达标。县府表示，若无法满足补助条件，建议当地渔会提供相关资料，再向中央争取其他补助措施。原视新闻吴菊台东大武采访报道。